好，我是 Hit FM 夜猫 DJ Dennis。 Hit 流行音乐奖是台湾乐坛非官方最具指标性的颁奖典礼，由于成绩呢是根据每周出入的 Hit 排行榜统计而成，具有广大的民意还有专业的基础，得奖名单永远都让乐迷热烈的讨论，是华语乐坛的兵家必争之地。秉着推广音乐的理念， Hit 流行音乐奖从03年开办以来走遍了全台湾。哎，你看，这是台北县民广场、西门町的红楼、中正纪念堂。08年更到了高雄旗津海水浴场扩大举办，现场人数年年屡破新高，成为歌迷心中最受欢迎的音乐盛事。他们当年都是新人奖的得主，范逸臣。知道在妄想什么，只告诉自己 I believe。 阿杜。他一定很爱你，别把我比下去。张志成。You love you, I love you。 吴建豪。我自己总是搞不定你。杨丞琳。看着手边。张栋梁。当寂寞变成爱意，时间心在淌着血。星光帮。我不会离去，我们只是创作歌手也齐聚一堂。张悬。我的宝贝，要你知道你最美。陈绮贞。方大同。苏打绿。卢广仲。当然也看到很多当红的团体分分合合。 WeWe 5566。忘了你，忘了爱情，全力忘记我们真心相爱。 Energy 放手，不要再听你的借口。棒棒糖。 Say yes， 接受邀请，我生活休息，我们共同欢迎。飞轮海。今天仍然在各领域叱咤风云的天王天后都在这个舞台上发光发热过哦。李心洁。仔仔周渝民。梁静茹。陶喆。林俊杰。黄立行。周杰伦。吴克群。有什么不对，我知道将军说的话不一定对。蔡依林。罗志祥。王力宏。张惠妹。莫文蔚。SHE。 阔别三年 Hit 流行音乐奖回来啦，5月6号高雄巨蛋见。